高雄三民区呢有一个宫庙，他就说了用手指就可以替民众来抓鬼，而且抓的方式呢是要深入你的喉咙。当时有一名呢，这吴先生看到影片觉得很好奇，因此到了宫庙来体验，想不到呢随即就被说了他是有鬼附身的。但吴先生就说了自己的喉咙都被挖到流血了，想不到呢什么都没有。而事后呢，卫生局的这个遗政科也到了这个宫庙是来稽查，但他们表示说了，其实他们并没有所谓的侵入性的行为，而宗教行为呢，只要是不宣称有医疗效果的话，其实并不违法。宫庙师兄把手伸到男子嘴巴里，口中念念有词。男子看起来相当不舒服，只想把他的手抽开。师兄用手伸到喉咙，说是要抓鬼，但整个过程只有看到男子很挣扎。师兄说还有一个没抓到。他就说我卡很重，说要帮我把鬼抓出来，挖得很深，对啊。因为吐了，他跟我说还不行，鬼还没有出来，结果就只有吐血而已。如果要处理都是这样子，就是这样子的状况。对，这样的状况就是神明教你的方式。对，这神明降价下来处理的。在三民区这处开业10年的宫庙，号称能替民众处理卡到音。师兄把处理影片PO网，解释手指伸到喉咙就是神明在处理事情，但是被挖到喉咙流血的吴先生却不这么认为。咱也无收费啊，何来骗财啊？第二点啦，家中24小时都是公开的处理的，是不是那骗色？他这个是属于宗教行为，并不是医疗行为，所以我们不会认为他是有在跟人家做治病。卫生局医政科到宫庙稽查，认为宫庙没有做出侵入性行为，而且宗教行为只要不宣称有医疗效果就不算违法。当初吴先生也是看了网络影片，好奇才上门想体验。至于手伸进喉咙能不能驱魔，就看个人看法了。记者陈立国、林智慧高雄报道。